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AnyBE 美股投资频道啊。这期视频呢，来聊一下 AMD 啊。AMD 呢最近反弹也是比较厉害。那这个视频呢，主要是讲4点吧啊。首先第一点就是简单的回顾一下，就是之前为什么这个 AMD 啊会有一个比较大的跌幅啊。然后呢，第二个就是讲一下为什么它会有一个反弹。那第三个啊，简单的来讲一下最近的一些基本面的信息啊，还有接下来的一些展望。那第4点呢，就是会给出一个简单的模型啊，来讲一下怎么样去计算啊我们投资 AMD 的一个期望的收益啊。这个最后面我会详细的来讲一讲，也会把这个链接啊给大家，大家可以自己去很简单的一个表格自己去玩一下啊。其实股票投资呢都是一个概率游戏啊，首先你要知道对吧？你这个上升的空间有多少，下跌的空间有多少，那你要投资它多久啊？然后在就是说这个时间窗口内啊，你的一个 expected value 啊，你这个 EV 值是多少啊？这个是一个中长期投资的一个简单的思路。那如果你对这期视频感兴趣呢，也喜欢我做的这些基本面的内容呢，麻烦你帮我的视频点一个赞啊，因为现在确实像做这种个股啊，特别是基本面分析的视频，其实大家都不太感兴趣，所以我做这个的话，基本上也是因为我自己比较喜欢做这件事情啊，所以说如果你也喜欢的话，那就帮我点一个赞啊，这个是对我视频制作的最好支持，谢谢大家。那讲第一点之前呢，先提一下第二点，就是说为什么会涨？那当然，它涨啊，肯定是跟大环境有关系的啊。那不只是 AMD，其实在最近，比如说我介绍的这个亚马逊啊，亚马逊在80多刀的时候。然后呢 ，NSA 大概在35左右啊，然后呢还有这个 MPW 啊，大概在10刀、11刀 ，ASLE 啊，AMD 啊，还有前面有讲过的像一些花旗等等啊，那很多这些我最近加仓的股票啊，都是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表现，而且呢很多是跑赢了大盘的啊。那这里呢也是你看到啊，我从11月份到今年2、3月份的一些购买的所有的记录。那除了这些短期内买的股票啊，都是有一个不错的收益之外，在稍微长一点的时间啊，之前买的一个股票代号是 AVNW 啊，这个以前可能是在9个月之前吧，有公开视频也有讲过这个股票，也是说这个是值得去买的。那这个股票它其实走的是比较稳的，并且呢是跑赢了大盘。那前几天呢也是出了一个财报啊，所以说这个股价有一个非常大幅的拉升。那你可以看到我的这个 AVNW 的这个仓位呢，也是有一个目前为止啊32%的一个收益。那除了 AVNW 之外呢，也有好几只股票啊。如果你看过去的一个走势的话啊，这个 SPY 跟 QQQ 有一个下跌，很多股票呢还是比较稳的，并且呢是有一个正收益的啊。那这个 VC 也是其中一个例子啊。那如果呢你喜欢这样子的中长期的投资啊，欢迎你加入我的电报会员啊。这个会员呢是一个付费的会员，那如果你感兴趣呢，可以扫码或者是搜我的 ID 添加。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那我们就回到第一点，就讲一下为什么它会跌啊。那它跌的原因呢，就是因为他们在10月份呢是给了一个财报的前瞻啊，这个财报的前瞻也是非常的难看，无论你看同比还是环比啊，它的一些收益啊、营业额的增长都是非常差的。而且呢，在那段时间，像 Micron 啊，一些半导体的公司也都是给出了一些红色的预警信号啊，大家也是担心现在这个半导体市场，会出现这种周期性的衰退的情况啊，所以这个是导致它这个股价啊，在10月份的时候从70多一下跌到50多。那当时我也是连出了3期视频啊，跟大家讲，就是为什么AMD 是值得买的，然后为什么 AMD 已经不是你所想的啊那样子的一个公司。那简单的来说呢，就是大家认为啊 AMD 就是做 CPU 嘛，对吧？那现在大不了就开始做 GPU 嘛，那其实简单来讲还就是做电脑。那如果说你现在看它的业务的话，它分为4块。那4个业务呢，就是说数据中心啊，然后 client 就是我们所理解的这些手提电脑啊，电脑里面的这些 CPU 啊等等的这些芯片。gaming 啊 gaming 就是 GPU， 然后还有像PlayStation 啊或者是 Xbox 啊这些会大家会玩的一些 console 类型的游戏主机。那第4个就是 embedded 啊 embedded 呢是他们收购了赛灵思之后啊独立出来的一个业务板块，所以说这个是它现在的一个业务的分布。所以其实很多人他对于 AMD 的理解还处在这个 client 跟 gaming 啊，就是 CPU、GPU 这些游戏主机或者说电脑主机上面，但其实并不是这样子啊。前面的视频也有讲过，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再去看一看这一期啊。这一期其实还是
很有这个参考的一个价值。所以呢，投资 AMD 呢，你投资的其实就再也不是这2个模块了，而是数据中心跟这个 embedded 的一个业务。那这里也带大家简单的理解一下啊。首先，数据中心啊，数据中心为什么重要？比如说你现在大家所谓的一个云服务，对吧？云服务已经是到了一个普及的阶段了。简单的来说很多公司它的像数据或者说报表这些存储都是在网上了已经不会像从前，对吧？公司有个机房，然后呢自己去搭建环境搭建硬件软件，现在基本上都是在网上用这个 cloud service 来完成。也就是说，其实这些企业的一个数字化转型是一个必经的阶段，而且现在是正在发生，并且是在快速的发展。那我们大家可以看到比如说像一些老牌的，对吧？戴尔，然后还有一些像现在的谷歌还有一些老牌的Lenovo 然后呢这个微软，对吧？还有这个 Oracle 的 Cloud Infrastructure 然后还有一些VMware等等它都是在用 AMD 的一个这些服务器这些 processor 的硬件。所以这个是其实投资 AMD 的第一点就是你投资的是现在所有企业或者说全世界的一个数字化转型。那如果说我对这些公司的所谓的数据库、数据存储，为什么要去云？我不理解。那你可以想一下就是说像现在很多流媒体Netflix，像你每天用的这些券商你用的这些银行的 APP， 他们的服务器在哪？他们的服务器也是在用这些云服务。所以现在基本上你要用到的这些电子相关的，它都是离不开一个数字化的转型，这个是个大的趋势。那另外比如说这里还有一个消息就是 AMD 呢要跟这个 ISIN 去做这个自动的停车的一个系统那这里是它的一个简单的介绍就是说它是给这个 ISIN 的 APA 系统提供一个算力的支持，所以这个是大家投资 AMD 的第二点，就是算力你以后无论是图像识别5G 通讯 AI machine learning 这些它都是需要算力的。那算力除了这个硬件本身的成本之外还有其实很多像你的一个能源的使用你整个服务下来，整个 solution 下来的一个 total cost of ownership 都是不一样的。那这里也简单的提一下ISIN 是日本的一个做这些车配件的一个公司那它的这个营业额呢是3.917个 trillion 的日元如果我没算错的话应该是大概30个 billion， 所以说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公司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跟这个 Denso 呢是跟他一起去研发光感雷达这个 LiDAR。那另外呢也有我前面讲到的像 5G 通讯那这个呢他们是跟越南的一个通讯商去做的一个合作。所以就是说你现在投资 AMD 其实不只是电脑游戏主机这么简单了，你现在投资它其实投资的是一个全球的一个数字化电子化以及未来很多领域都要用到的一个算力的一个投资所以这个是为什么当时我觉得AMD 是非常值得去买的。那接着我们再来聊一下为什么这个第4季度财报出来这个股票能涨当然就是说大环境是有一定关系的，但是呢最核心的是什么原因呢这个我们待会讲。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个数据如果说你仔细看数据的话，其实非常的不好看另外如果说你看他们给出的一个前瞻的话，他们预计23年的第1季度呢营业额是会有一个衰退的衰退10%。就是说像这样子一个普普通通的财报为什么这个股价可以有这么大幅的一个拉升？其实也很简单就是华尔街改变了他们的态度基本上大家这里可以自己看一下，基本上就是说大家还是相信这个 AMD在这些服务器方面、算力方面的一些未来的市场的价值，其实也是我前面很早之前3个月之前做的视频讲的核心的内容，也是我刚刚提到的一些核心的内容，就是全球的数字化转型、电子化转型，还有算力这个是投资 AMD 的主要的核心。那当然，如果说我们仔细去看一下它每个板块的一个情况你就会发现，其实数据中心跟这个 embedded 它现在占 AMD 总营收的百分比是越来越高的。另外如果说你看一下它的利润率
啊，看到数据中心有27%的一个 operating income，27%的 operating income margin 什么概念？基本上就是科技公司的概念了。你要知道 AMD 它卖的是硬件，但是它基本上可以达到一个科技公司的一个利润率。另外，如果说你看 embedded 的话 ，embedded 它的operating income 啊是可以去到50%的，并且呢，它的一个增速是非常的快啊。embedded 因为它是收购赛灵思之后整合出来的，所以说这个增幅会比较夸张啊。但是如果你看数据中心的话，就是说这两个业务板块啊，利润率更高啊，增长率越高，占营业额的百分比越来越高啊。像这两个老旧业务。其实是不足以支撑 AMD 的股价的啊。现在最主要还是这两个业务啊。那前面呢我们也讲了，对吧？这个投资其实就是一个概率的游戏。那你要知道你的潜在的下跌空间是多少，对应的上升空间是多少，对吧？那你最后大概可以算一下啊，你要放多少钱进去啊？你感觉成功率有多高？这个回报率有多高？那这里啊讲这个简单的模型之前啊，这个模型非常简单，这个链接我也会放在置顶评论啊，你感兴趣呢可以自己上去看一下，然后根据上面的数据啊自己去做一个评判。首先第一点就是说，大家都说AMD 好贵 ，AMD 好贵。那是的，如果说你去搜一下AMD 的这个股票的话，你看到官方给出的这个 PE 啊是100多的 PE， 但其实这个是不对的。因为我们刚刚前面讲了，对吧？它有赛灵思的一个收购，那像很多赛灵思的一些 goodwill 啊，还有一些无形资产的摊销，它都会影响到这个 EPS 的。所以呢，如果你要看它 gap 的一个 EPS 的话啊，那接下来可能2年、3年，这个 AMD 啊，它的溢价都不会低的啊。所以这个是为什么？其实，在现在的情况，我们要看的啊，不是它的一个 gap result， 要看的是它的一个 non-gap result 啊。这个22年是官方数据是已经出来的啊。那这一列就是说，每一年有 EPS 有10%的一个增长啊，然后这一列15%啊，以此类推。那这里呢，我们就不是说来预测它某一年某一个季度，而是说看3年啊，或者是5年之后啊，平均下来，或者说是一个。CAGR 啊，每一年的这个增长率有多少？那我觉得20%是比较 fair 的啊。那当然，如果你觉得15%可能会比较 fair， 又或者说你对现在经济环境比较担忧啊，那你觉得10%的 CAGR 啊，这个平均复合年增长率比较合理的话，你也可以用这个啊。那你可以就看一下接下来啊，你投资 AMD 想投资多久啊？那你对应到哪一年啊，对吧？那合理的 EPS 是多少？那在这种情况下，你再算啊，对应的 PE 啊，你认为 PE 多少是合适的？那这里我是觉得20%的这个 growth 是比较合理的啊，我觉得应该是大概率啊是要比20%要高的啊。那我这里用20%，我觉得是 fair 的。那我觉得20到25这个 PE 啊是比较 fair 的。那对应这种情况下，如果说$90拿到25年啊，你的收益是多少？拿到27年，你的收益是多少？那你自己也可以，就是说以你自己的一些研究调查啊，不要以你的感觉啊，你的感觉不一定准，你自己去做一些研究之后，那你认为啊，一个简单的模型啊，什么样的增长率，什么样对应的溢价的空间，那在什么样的价格，你对应啊会有多少的跌幅，对吧？对应会有多少的一个涨幅啊？这样子你就知道啊，那在什么价格你应该买多少的股票，那接下来拿多久，你期待会有多少的一个收益，好吧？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点赞，然后呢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想法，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